兇手是31歲來自加州的 Cole Thomas Allen， 他帶住重型武器試圖衝過安檢口並開火。雖然德勤局迅速壓制，但一名特工被子彈擊中防彈衣。關鍵是，這讓人想起2024年賓州那顆差點奪命的子彈。點解又係暗殺？從賓州到華盛頓，這顯然反映了美國內部極度的撕裂。目前2026年，美國正面臨高油價與失業率回升，這次事件會成為同情票的催化劑、火藥桶。特朗普在事後發文讓表演繼續，展現強人姿態，但大局經濟已經開始戰鬥，市場最怕不確定性。這場槍擊可能讓避險情緒推向巔峰，金價恐再創新高。還有特朗普交易，市場預期特朗普若因此勝選，可能會推行更激進的關稅政策與財政赤字。投資者擔心通膨回歸，進而推高長期美債收益率。近年來，特朗普轉向支持加密貨幣，這種不穩定事件會讓比特幣被視為數位黃金或反體制資產而迎來短線暴漲。這種政治暴力事件會讓公眾對安全的需求激增，相關的私人安保、監控技術及軍工企業的股價通常會出現粉型。美國優先的關稅政策會更早被市場計價 price in， 直接導致進口成本上升，影響2026年原本就在回落的通膨進度。盟友如歐盟、日韓會擔心美國政局走向孤立主義，進而開始防衛性囤貨或加速供應鏈撤出美國，導致全球貿易效率下降。長期看來是全球性的通膨壓力。你認為這是一起孤狼行動，還是有更深的政治陰謀？記得點讚訂閱，我們隨時跟進這場改變歷史的突發事件。在評論區告訴我你的看法。